第八十九课。沙，沙字的写法是点儿，点儿，提。竖，点儿，点儿，撇，撇，横撇，竖，横折，横，竖，横，横，沙，诗，啊，诗，啊，沙，沙。沙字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 ？SHARK， shark， 沙。鳄，鳄字的写法是撇。横撇，竖，横折，横，竖，横，提，竖，横折，横，竖，横折，横，横，横，竖折折钩，鳄。鳄，鳄，鳄，鳄。鳄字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 ？C R O C O D I L E， crocodile。鳄。京，京字的写法是撇，横撇，竖，横折，横，竖，横，提，点儿，横，竖，横折，横，竖钩，点儿，点儿，精，鸡，鹰，鸡，鹰，精，精。精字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 ？W H A L E， whale。精。虾字的写法是竖，横折，横，竖，提，点儿，横，竖，点儿，虾，西，鸭，西，鸭，虾，虾。虾字的英语单词怎么拼写呢 ？SHRIMP， shrimp。虾。